美国新当选总统贝拉克·奥巴马将于当地时间20号正式就任美国第44任总统。目前呢，总统就职典礼的各项准备工作已经进入到了最后的阶段，也应该说，美国民众更是翘首期待这一盛况的到来。那么，马上来连线本台驻美洲中心站记者朱桦，了解一下美国现在的情况。朱桦，你好。主持人你好。那么我们知道现在距离这个奥巴马的就职典礼还有不到20个小时的时间了，在宣誓就职之前的前一天呢，奥巴马都出席了哪些活动？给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朱桦。好的，19号呢是美国人的一个重要的节日，叫做马丁路德金纪念日。每年的1月份的第3个星期一呢，会被定为是该年的马丁路德金纪念日。而今年这一纪念日恰好是新总统，也就是美国的第一位黑人总统奥巴马就职的前夕，所以呢，可以说这是一个历史性的巧合。美国人呢在这一天是放假一天，全国各地举行各种活动来纪念马丁路德金。奥巴马本人也是在华盛顿参加了相关的纪念活动。他首先来到了华府北部的一家医疗中心，看望了那里的美军伤病员，随后呢是去了一处救济所，看望了那里收容的无家可归的青少年，并拿起了涂料滚子帮助企图救济所的墙面。这位新总统是希望通过强调社区服务来缅怀马丁路德金。据悉呢，奥巴马还将讨论开设一个新的互联网站，来帮助美国人组织或者是寻找自己想要参加的社区服务项目。另外，在19号的晚上，奥巴马将主办3次宴会，贵宾呢分别是参议员麦凯恩、当选副总统拜登和前国务卿鲍威尔。后任总统和副总统的夫人米歇尔·奥巴马和吉尔·拜登呢，则在19号来到了肯尼迪的体育馆，与志愿者和军人家属一起给在海外驻军的士兵写信或者是打包裹。经过这一整天的忙碌之后，我想最后呢，美国的最重要的两个家庭，奥巴马一家和拜登一家呢，都会要好好休整一下，为第二天也就是20号的就职庆典做好准备。主持人，那么有报道说，为了参加与总统就职有关的一系列活动，大约会有几百万美国人将聚集在首都华盛顿。那我知道你一直是在华盛顿现场进行采访工作，那么你在华盛顿感受到的气氛又是如何？给我们描述一下，朱桦。好的，这两天华盛顿的确是气氛很热烈。这两天可以说啊，华府是人山人海，你到任何地方看到都是满眼都是人。那这些人呢，都是从各地赶到华盛顿来参加或者是观看就职庆典的。那华盛顿的交通这两天也是变得拥堵不堪。不过你在街上看到的大多数人都会是表现得非常兴高采烈。我记得去年年底在看到圣诞节来临的时候呢，大家好像都不是这么高兴。那说明呢，大家现在是心里面非常期待奥巴马马上呢能够就任新一届的总统。有件非常有趣的事情，就是在华盛顿的中国城沿街冒出了很多临时的小摊儿，摆卖印有奥巴马头像的各种纪念品，还有人是招揽叫卖，和我们在国内看到的地摊商贩一模一样。有不少过往的游人就会停下脚步来挑选这些纪念品，可见美国民众是沉浸在一种喜悦当中，这里面暗含的就是对新政府新作为的满腔期待。主持人，看来这个美国民众确实是对奥巴马的就职充满了期待。那么最后再给我们简单介绍一下整个这个就职典礼的程序又是如何安排的，朱桦。好的，20号当天呢会有一些亮点。那么最大的亮点当然就是总统的就职宣誓仪式。仪式呢约定是在美国东部时间的20号上午11点半，在国会山西侧正式举行。在一个简短的祈祷仪式之后，当选副总统拜登将首先宣誓就任。这之后，在大法官罗伯茨的主持之下，奥巴马将会把手摁在他精心选定的当年林肯就职时用过的那本圣经上面，并背诵由美国宪法规定的只有35个词的美国总统就职宣誓词。随后呢，美国诗人伊丽莎白亚历山大将朗诵一首诗歌。而下午的看点是约2个小时的游行，奥巴马一行呢将沿着宾夕法尼亚大街从国会山一直行走到白宫，和沿途的民众见面。这条路线呢也是200年前托马斯杰弗逊就职的时候走过的路线，这一传统可以说是延续至今。随同奥巴马行进的将会是一个有13000多人组成的游行队伍，里面有各种表演团体、花车，还有各界人士。
晚上的看点则是十场舞会，最特别的两场分别是社区舞会和青年舞会。为了体现此次庆典与民同乐的主题呢，社区舞会将会以低价来销售入场券，甚至是免费提供。不能够参加舞会的民众还可以从网上看到直播盛况。而青年舞会呢，则是为美国18岁至35岁的青少年呢举办的舞会，体现的是美国青年在社区服务方面起到的作用。另外，我们了解到，全球还有200多名高中生会获邀参加奥巴马的就职典礼，并出席晚上的舞会。这其中就有一名来自中国四川的女孩。主持人，好的，非常感谢朱华从前方发回的报道。